最近呢，由于车博跟露营的人士越来越多，所以优比拔呢也买了一个充电宝。好，那这一个充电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的尺寸相当小，大概长度大概只有不到20公分左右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是来示范一下啊，就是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先让它推动一个水冷扇，大家看一下哈。那目前的话，它这边具有一个110伏的插头，然后我把它接在一个水冷扇，然后将它开到中等级的状况。那另外呢，我接下来将把它开到最强的状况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哈。这个，那么它的重量呢，大概量过了，它网站是写2.3公斤，但是我量大概1.7公斤左右。那么它可以供给大概350瓦以内的电器，有一个110伏的插头可以插，一个是可以提供快充的，一个可以提供5伏2安培的 USB， 然后上面还有一个 LED 灯及一个显示电量的这个显示器，然后它的 DC 呢，input 的 power 是大概可以在15伏，那用12伏也可以充。那等一下我们再具体的看一下它的外形，看一下这个是它的包装盒。那这边写说它是属于太阳能充电行动储能电源。那主要的功能呢，它可以用太阳能去 input 收集这个电量，然后或者是车载充电，或者是你外接 AC。那 AC 的话就是12伏到15伏左右，就是还有附上这个 DC in 的这个电压器。那最大发布的就是15伏。那基本上呢，我这个主机呢，我买的这一款350瓦，它还有一个作用，就是说它可以救车，它附的这个救车线。那救车的部分呢，它就是从后面这边，你有一个一个门，你把它打开插进去。那当你的车子没有电的时候呢，启动不良的时候，那就可以利用这个去把它启动，这样子。它的出源规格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基本上型号是这一款，这我在虾皮买的啦。然后我买的价格大概不到3000块，那时候选择的就是这个350瓦的，然后它的输入应该是说输出是110，然后输入就是它有一个变压器，刚有讲，然后还有一个快充跟 Type C 那基本上这边我没有看到 Type C 的头啦，那 LED 灯是3瓦，然后太阳能充电是介于12.65到18伏这样子。那通常因为太阳能充电效率比较低，所以我预计就是还是会用这个变压器交流转直流的去充了。OK， 那我们大概刚有介绍一下它的面板很简单，就是一个显示器 LED 灯，然后一个切换器。那当你充电的时候呢，它可以一边充一边供给电源，所以不需要说你充电的时候就把电源拿掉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打开灯就亮，然后再来的话就是看你如果说你是要充这个手机或者是 iPad 之类的东西，那你要按一下这个做切换 ，OK。那另外就是它有脚垫，那也可以这样子摆了。但是如果说你有这个，因为它这边有一些散热孔，所以我建议还是这样直摆会比较好。然后它有很多颜色可以选择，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个是属于铝体型的外框，然后有经过一些喷砂处理。然后再来就是它有不同的颜色可以选择，我这边是选择银色的，我这样拿了就走，所以基本上功能很多。就是如果说要去，比如说你喝个咖啡用个笔电，那可能电一下就没电，你也可以拿这个那你如果用店家的电，店家可能会给你翻白眼，或者是如果没有这个免费供应，你去插人家的电也不好吧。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其实这个主要的目的呢，就是用来未来这个假设是一个车博的露营的话，就可以外接我将会用14公分的那个轴流扇当成车子的抽气扇。那在下一集我将会介绍如何去制作这个抽气扇。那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如果大家有兴趣，可以参考一下。那大家看一下。如果大家觉得这不错的话，其实虾皮也可以购置，或者是露天。那你当然是选择一个销售量较好，然后所谓的这个价格比较优惠，然后这个买的就是不到3000块。老实说，好，那今天呢，最后来出一个本期的谜题给大家猜一下，然后我在下一集也公布这个谜题。好，这个谜题就是千字头木字脚，一脚踩在太阳下，人人都说好味道。这个大家请猜一个字，如果猜得到的话，那下一题
就代表你很有慧根啊。那大概就是这样，下一集我们再公布谜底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有兴趣就订阅哦。